所以说碰到这些问题的话，我们现在用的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就是方法，就是说
解决这样一个有很多依赖的问题，然后对一个对一个不熟悉的项目，你装一些装的依赖一些，一些互相的 credentials的一些问题，就是后面就是用来做这个事情。我们简单讲一下，就包括是用来干什么？它首先是，那大家可以知道，在好多的话，有一些 spark 上面，你们去下的话，肯定是下到一些白鸟的一些压缩包。 那我们 Bigtop 除了就是支持一些压缩包之外，还能把这些压缩包把它打包成像一个 RPM 和 DBM 包的形式。那这些包的形式，可以按照你们自己的需求来做一些打包，就是因为除了 HDFS 啊，类似于History 一些 log 的一些 service 啊，都可以通过我们这个项目来进行打包。这就是我们一个项目的一个简介吧，就是。 做一些在不同的一些支持不同的 architecture 下，我们支持的一些 debian 的包，一些 RPM 的包支持，很多个 distro 第一轮，第二轮的话，所有的测试部署，还有一些打包的工作，我们都把它作为一个容器化来运行，那比较可信性就比较高。还有就是我们是项目用的是一些发力的。 还设计了大概刚才说的，有支持大概23个 components，然后这components里边比较典型的3个应用场景，至少2到3个应用场景，我们设计了一些那个 small test 来用户来检测你自己的这个 components 是否能够正常运行啊。 现在我们项目都是支持 Cloudera，就是说3个主流的 platform 全都支持。那简单介绍一下，就怕简单介绍一下，就是为什么要 Bigtop？首先就是像刚才说的，就是它能提供给用户他们自己的一些大数据的一些 stack， 它能够解决，就是比较小，它能解决一些 dependency ratio。 然后能预装一些 tools， 然后还有通过 plugin 能非常便捷的去部署这些 service， 然后就是我们现在也支持多的 distros， 很多 distros， 比如说 Ubuntu、Fedora、 Debian、Centos、 Rocky、 Linux， 那现在就是 Aurora 我们也是在支持过程中，然后通过Bigtop你能获得一个完整的一个软件站，可以。 因为你可能对于项目的话，大家的就是连编译工具可能都是一个样，是类似于cloud library，那你就可以不用关心这件事情，就可以直接获得这种比较一个完整的一个软件站。第二个事情就是一些可能提架构相关的或者是一些提架构性质相关的一些 patch， 在看的事情里面不太好合，就比如说。 就比如说你这个派，你有些，就像这里一个例子，就是我们在Apache 3之前，它还依赖于 protocol 5.0和3.5跟3.4.7那个时候，然后2.5.0它是不支持 ARM 和 PUBC 那个时候，那我们向它做贡献，向那个Google 做贡献的时候，他们是可能努力。 3.5.0说 official 的支持 ARM 直接工作，然后你2.5的他们就不太愿意去做一些 minor 的 release， 2.5.0要求做一些 fix， 因为他们要额外工作来做一些backward 的这种支持，他们觉得对老ARM的支持是不是很合理？那这个时候的话，就是说对一些在ARM上跑Hadoop的话就存在问题。 就是我们，但是我们如果用 Bigtop 来打包的话，我们可以把这些 patch 给包含进来。还有些情况，就比如说你可能对某些 architecture 要做一些优化，而这些优化可能在其他的一些 architecture 上不是非常适用。那你如果要就是说在社区推的话，就这个就比较困难。
那在这个情况下，他们如果想要发布软件，猫的话，就比如说，不管是Mobi现在是ARM的一些针对的优化，可以直接放到Bigtop里面作为一个软件的发布，这样比较这样也不用去考虑和社区沟通这样的问题。接下来就是说 Bigtop 是作为一个 open source 的一个可选项给 users， 因为这个。 Cloudera 的兄弟有代，就是 Cloudera 的 Hotbox， 以前有个 Hotbox， 不知道哪同学知道吗？他们就是也是提供这样一套Ambari加他们自己就是软件站的一套解决方案，但是最近从2021年的下半年吧，他们开始不做免费，因为他们完全转商业化，所以说社区很多用户就在找一些替代的东西，所以我们Bigtop和加 Ambari 这样一套。 解决方案就是能够满足一些用户的需求。那同样就是一些用户的时间，就是维基百科，他们就是在自己的服务器上部署，通过我们 Bigtop 加 Ambari 来部署他们自己的 service。 也就在2年前吧，我们正好做完之后，正好看到那个我们阿帕奇康 Asia 的这样的一个活动，然后我和 Luca 还做一个就是 remote 的一个分享。 就是在2021年的时候，就是讲他们Bigtop 在 Wikimedia 上的实践，然后还有就是 密星大学，密星大学就是以前有一个做服务器的ARM服务器的，后来被马化收购，他们捐献给了那个密星大学大概40几台ARM的服务器，然后密星大学的他们就是也是用 Bigtop 加 Ambari 来做他们的一些 service 的部署。 他们在纳入一个开个会议上作为一个 keynote， 还有就是我们最近就是在和华为合作做一些 OOR 的一些支持。接着简单介绍一下我们新的追求，就是一些 components 的升级和一些 distro 的一些升级。 distro 的话，我们除了加 OOR 之外，还在下一个 3.1 的那个 patch list 里边。 准备是把 Rollins， 把 Rollins 9没有的话，我们准备切回到 Santos Stream 9，然后会把一些比较旧的类似于 Debian 这些可能它 Debian 10啊，不光20什么都给去掉，然后加新的一些 release 的支持。还有一些 license 的 conflict， 就是 license 这些冲突的话，我们就是因为这个问题，我们所以把 ELK 给去除，本来 Bigtop 还支持 ELK。 就是ASF、Streamline和Stage这样一套工具。我们还做了，就是说，给用户做一键部署的这样一个工具。就是说，如果你们要测试自己的代码，还有测试你这个软件包是否，些 feature 比较正常的话，你要布一个集群。布集群的话，就也涉及到刚才说的，就是你要。 安装一些环境啊，你的一些关系，你的安装一些依赖，所以这些情况就是对一些开发者来说，还是对用户来说非常不友好。我们在这个推设里面，做了一个脚本就可以，就是通过脱软的脚本就可以直接部署大概3到5个节点，然后在这个节点上，所有的环境安装好，所以 server 就是 Ambari service 的能够起来，用户只需要登录。 Website 的形式来部署自己的需要的一些，比如你要部卡夫卡，我们这些都支持，这样就比较简单易用。我们在前阵子还在这个就是说那个 resource 里面还重新孵化了蚂蚁，因为蚂蚁本来也是大家知道它背后就是 Hotbox， 就是Cloudera他们。 他们做商业化的，后来可能他们转向其他商业化的用途，他们巴黎就是贡献非常少，非常少了之后，社区他没人贡献，就把它给 retire，就把它给强行退休了。然后我们这些用户就一直觉得，很多用户就在里面表说，这个他们有这样的需求，然后又没有免费的解决方案，巴黎退休他们觉得很可惜。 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巴黎也是前面有很多的工作，把这样一套工作成果全部抛弃的话，大家觉得非常可惜。所以，很多人啊，就有些 Oracle 的，有些初创的 SDT 的，有些来自日本 NTT， 还有一些 Visa 的 ，Visa 是印度人，还有我们的，还有我们阿曼尼亚，还有一些个人工作者。
个人贡献者就觉得有必要把他们重新孵化一下，所以我们 Bigtop 的 founder 也是那个 Apache 的board member 就是董事会成员 Roman 他牵头在去年就是把 Ambari 重新孵化出来，就是我现在 Ambari 我们也一起在做2.8新的更新，跟我们更好的用Bigtop作为一个基础。 然后Bigtop加Ambari这样一套解决方案就能提供一个比较好的一个data stake， 然后给不同的 distros 不同，对，还支持Mongo架，就是说又能够部署管理非常方面的这样一套解决方案。现在刚才简单介绍一下Ambari，现在 Bigtop 现在简单介绍一下什么是Ambari，Ambari其实就是一套开源的一套。 一套工具来用于管理和监控，这些能够非常方面部署。然后一起全的这样一套工具，你如果基础很大的话，可以通过脚本把你各个节点全部上来的东西，因为你是做简单测试的话，你可以通过简单通过我外面一些节点，然后同时部署自己想要的一些。 一些service，就是通过Ambari来做这件事情。这就是我们一个简单的一个 overview 吧，就是 Ambari 加 Bigtop， 就是首先你 Ambari Web 就是提供给用户，可以直接通过网页来登录，登录你可以选择自己要的添加自己要的节点，就是节点就是 Ambari Engine 全地图上，就是所谓一些集群，我们所有的一些 service 都排在这个集群上面，然后还有 Ambari Server，Ambari Server 里面定义了我们。 你所需要的一些 stack， 包括 interface， 它都可以。然后呢，这套 stack 之外，我们又外加了我们 Bigtop 3.2的一个 stack， 这个 stack 是另外的一个结构的模式，加 unpack。那么现在我就简单介绍什么是 unpack 吧。在介绍 unpack 之前，先简单介绍一下 stack。stack 就是说你在 Ambari 里面。 部署的所谓 service， 你需要哪些 service， 你先要定义好。这些 service， 这个 stack 里面除了包含一些 service 之外，还有一些命令脚本是 Python 实现的来控制这些 start stop 查询状态，还有怎样去配置，这个怎样的配置也是都是通过这个 stack 里面去做的。但是这个 stack 是跟那个 Spark 的 Ambari 扩手耦合的，然后编一个 Ambari， 其实如果你硬件条件再好的话，也要编比较长的时间，对，就对用户比较方便。比如说你想新加个 service 在里面，你要修改，就是这个 Ambari 的源码，可能要重新编一下这个事情，然后再把它重新写的这个，像 overhead 非常的大，所以。 所以我在巴黎，我们就设计了一个叫 Management Packs， 这样的原因，它就是从 Ambari Core 里面解耦出来。解耦出来就是说，我们所有的集群，如果 Ambari 的那个 Server 和 Ambari Engine 的 Service 都起来了之后，如果你想要新加一些 Service 的话，你只要简单的把就是我们的 Pack 进行简单的编辑，是个非常轻量级的编译，简单的就可以完成。然后你把一些 Service 停掉。 然后通过简单的命令把这个 pack 装上去之后，它就支持你新的一些 service， 这样从 Ambari 解耦出来，就是那我们Bigtop就是实现这套那个新的 unpack， 支持更多的 components。 因为它原来在退休之前，他们的一些 service 都比较少，都没有维护的，所以后来我们加了这样一个 unpack 在里面。 所以说在这样的情况下，就可以给用户提供一个现在最新的 Ambari 2.5的版本和我们 Bigtop 3.2的这样一个 stack 稳定的提供给用户。最后就是讲一下我们那个现在 Openeuler 的一些执行情况。Openeuler 现在一些新创的一些公司还有两个。 然后的话，现在，最近物业多吧，就是说，华为里面和一些用户都在问，就是我们能不能支持一些欧巴的包的发布，所以最近也是在和华为相关的工程师一起合作，做
这样一个OR的不同的导片里去下来，有这样一个环境里面去做，将技术环境的，我觉得刚才说的一些预编译的，还有一些预装的一些工具、一些解决一些的依赖问题的这样一个环境里，已经全部准备好了，下去就是接着就是现在在添加23个孔洞的支持，所以这些支持首先不能影响其他的distro。 所以这些支持首先不能影响其他的distro，还有就是说，所以我们设计的每一项目大概典型的3到4个的，就是用户场景的small test也要全部编过，所以这些时间比较花时间，因为要支持叉八六，要支持叉八六支持啊，他们可能欧拉现在还不支持RPC，所以要2个体系架构，都要支持，还要做一些测试的工作。 然后就是我们将来可能future work 就是接下来需要做什么，第一个就是OpenAI支持，第二个就是说可能所有项目有些项目像卡夫卡已经完全支持JDK11，可能更高的JDK，有些还不支持，所以我们每个 component 的一些 JDK 的升级情况，我们要 follow社区的情况，然后做相应的更新，还有在那个。 JDK16开始，他们也是一个 JDK16开始到 JDK20， 他们提供一个新的 future， 对于不同的体系架构都有这个就 Java 作为的 VTAPI 的这样一个接口，这个接口主要是他们主要是利用各个硬件引擎的一些 SMID 的一些特性，就是单条指令多数据的这样一些优化的指令来优化它们的性能。 所以说现在我们下一步就是，可能因为有些的性能，就比如说像 Spark 里边，他们在对一些那个全能性相关的一些东西，他们用了VTAPI，但是他们可能就觉得华为，就是主要是华为的人改写了这个 Plus 的一些，就是进一步的去优化，但是这些东西的话，可能对叉八六会有些影响，所以他们就放在自己的一些社区里面去看。 所以我们后续可能做一些某些测试的话，如果对 ARM 这样的平台有存在很大的性能提升的话，我们可能把它包含到我们的这个套路里面来。最后就是我们可能跟 Ambari 做一些集成同步，就是最近 Ambari 的那个2.8的 release 里面，他们准备把 ARM 的这个 top 这样一个东西作为他们默认的一个 stack， 就刚才说的，它 stack 是耦合在它的。 那个MR的call里面，MR Impact作为一个附加的一个包，作为一个额外的安装，但是我们因为包做的比较全，然后他们原来默认的一些 stack 比较缺失，所以我们的社区比较紧密的话，我们就是准备就是把 Bigtop 作为 MR 默认的一个 stack， 然后再把 MR 然后包括自己的其他代表从自己的源码里替技术出去，这样的话就是以后我们就可以同步发布，基本上就是这点分享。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加我们的，因为这个没有加的，现在就是就这点。关于 Bigtop 呀 ，Ambari 有没有问题想聊一下？哎，你说就是，其实你这个图像，你这个图像，现在是不是存在太浅？包括Bigtop的制作的源码，可以做出来，还有它的。对。如果要是这样，有的时候，比如说有些太纯明晰，没有信，我们比如说现在。 像Spark是2.13或者是2.3，因为那个新的patch里面是2.14，但是我们用2.13，那在这种情况下，比如说会有一些维护，人家在2.14里面可能会 fix 掉，就是我们就会把patch，对，我们把原来的patch合进来，如果别人有更新的话，我们就把就拉他们最新的一些源码过来，然后把自己原来的一些 fix 的patch 给提出去，不停的在更新。
所以就是他们是比较多的一个，平台有三个，所以维护工作室有一些，就是可能我们会落后最新的一个八五一万左右。如果维持太多的话，现在没有太多人力，所以去的话现在主要活跃的 PMC 是 五到六个人，就是要维护，就是要持续更新的话。 如果有其他人加入就最好。对，Hotmos就是很多现在用户在问这个事情，就是因为 Hotmos 它不做那个免费的提供的，就是大家就是他们原来是对乌托做一个免费的维护嘛，免费的提供，然后后来他们就把自己的包的一些 repo 全部关掉了，然后拉里布也不做维护，所以很多用户。 感觉没有新的一个工具来替代这个事情。后来，因为我们也正好做过这个，应该不是事情，就发觉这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体验，所以有些，我们国内也有，就除了社区之外，我们国内大概也有一两百号人，一两百号一个群，就是那个开发的群。如果有需要的话，我还要再去分享，大家可以加入讨论一下，我们是开着那个是的，大家一起参与一下。 对，刚才兄弟提了一个很好的问题，就是这种维护大数据平台这种安装啊，这种工作量超级大，尤其是版本啊，有些组件之间的这个兼容性，这种工作量，肯定是如果真正是维护像 Ambari 啊，像 Bigtop 这样的项目，那个，尤其是像兼容性那种测试，这种工作量，简直是，尤其是比如说你要坚持到两年，这工作量肯定是可想而知的大，所以大家有兴趣可以加入像 Bigtop 呀。 Ambari 这样的一些平台，帮助各个 Apache 项目能够更好的组合在一起，一起工作的这个项目能够加入进来去贡献一下，这个是非常好。行，看还有小伙伴有疑问吗？那你说，您说。嗯，刚才有问题，嗯，那类似。 然后我们到底有那个触发量，那么触发量和刚才触发量有一些特征，然后造成还有激光自动化的部署的测试，就是我知道你们就是下载过说，它有很多就是那个还没有，它它已经是数据，它已经是从数据里面下载，然后你所需要的。